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AREE 学位论文系列，本集要来研究主题大解密啦。本集请到3位来自不同领域的研究生，要为大家分享研究生撰写论文时所遇到的大小事。Hello， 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杰瑞，我是 Peter， 我是 Judy。研究生非常的辛苦，要做很多事情。那最重要的就是要写论文。那除了写论文之外，我相信还有其他的毕业门槛，还有条件。你们都知道你们科系的毕业门槛吗？有知道。之前呢，就是我们所上老师一进来的时候，就会跟我们讲说，一定要记住这个东西。对，然后就是学长姐大概会毕业前也都会再帮我们就复习一次，大概要准备哪些东西才能毕业这样。毕业前再复习一次，会不会就来不及了？学长姐毕业的时候学长姐毕业我说你们毕业前OK。那我们好像是系所比较新，就是要自己多跟系办讨论，然后或者是自己资料要做足，功课要做足，不然小心没办法毕业。你们觉得哪一个最难啊？写论文吗？目前的感觉应该是。对，因为写论文有时候需要一点灵感跟运气这样，对，有时候照原本规划的方向不一定会有预期的结果出来。而且有时候呢，你可能呢写到一半，然后呢跟教授 meeting 的时候呢，就突然又被砍掉，被 reject， 对，那就很麻烦。或是做到一半的时候，发现其实这个 idea 已经有别人做掉了，你根本就也没有办法。那你们的灵感、题目的发想，大概都是从什么样方面来的？生活上还是跟同学的激发的过程当中产出的呢？我自己的话呢，我是会观察生活中遇到的一些事情啊，比如说呢，看到一些花花草草啊，或是看到同学们在吵架啊，然后就会觉得说，这是不是可以拿过来研究？花花草草为什么可以？要研究什么？其实也不能说研究花花草草啦，但就是有时候看看风景啊，然后呢，可能会有一些联想啊，或是感悟，然后呢，这个其实都可以放进我的那个研究里面，这样子。对，然后我的话，因为我是之前有先工作过，然后再后来念书，就是所以就是工作上有发现一些，因为我是念资讯相关的，然后就是工作上发现一些比较还没有解决的问题，所以后来说就是跟老师讨论，然后他也觉得很不错，这样，然后就是往那个题目去延伸。所以会选择工作之后再回来念书，是因为有升迁的考量，还是说什么样的？那时候是有先待一个类似那种新创公司，但就小团队比较少人可以讨论，所以那时候想说，那如果工作那边稍微告一段落的话，就想要回来，然后有一个比较大家可以讨论的环境，这样，然后也算是一个比较会激发创意跟灵感的环境，这样，对，不然自己想的话，可能想的东西都有限。那像我的话，我本身会跟不同领域的朋友聊天，就是想说激发一下，就是像一样的东西，但是用不同的方式去讲。就是有些东西你不可以讲的这么在专注特别领域的专有名词，你可能就是要换很多形容词，或者是换很多比喻的方式，让其他不同领域的人也知道这个概念到底在讲什么。然后有时候在这个过程中就会想说，这个事情我原来可以用另外一个角度去想，然后从而得到相关的灵感。哇，那在这研究学习过程这个当中，有没有遇到什么样的瓶颈挫折？然后你们是怎么样去克服的呢？如果是挫折的话，我觉得比较像是你找文献的时候，就是呢，你有时候过程呢，你可能跟教授如果发现意见不合的时候，那要怎么样去达到一个双方呢都可以呢想要的一个共识，我觉得这有点困难，因为有的时候教授难免会有一些自己的想法嘛，可是研究毕竟是自己的，对，那有时候呢你要怎么好好的跟他沟通，或者是呢讲出你自己要怎么说服他，我觉得这会是比较困难的。然后因为我觉得读资讯的话，就是最大的挫折应该就是你的程式跑不出来吧。所以你每次开始执行，然后下面就会跑出几行你没有预期它会跑出来的字，对，你就会觉得怎么都不会成功这样。对，但那个挫折我觉得就是它比较像是一个很快速的挫折，就是每天大概有几百次这样子的经验，所以整体来说伤害可能也比较小，也习惯了，一下就过了。对。我觉得挫折的部分可能就是在跟老师讨论的时候，他可能顶多是会给你一个大致上的方向，那其中很多你要自己去实践，或者是在过程中你发现的问题，你还是要自己一一的去克服，就是不像是之前都会有标准答案在那边，你就是有很多部分要靠自己去努力这样。没错，哇，谢谢各位同学的分享哦。其实学术研究就像一条漫长的道路，需要不断的奠基、改善或增进相关的研究。所以多听、多看、多问，不仅可以激发题目的发想，对于之后论文的撰写也很有帮助哦。
那谢谢各位今天观看我们 AREE 学位论文系列的研究主题大解密，我们就下次再会啦，拜拜，拜拜拜。